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刘。最近经常有朋友问我，能不能在网上购买机油？网上买的机油靠谱吗？担心会不会买到假货？今天呢，我就来给大家聊一聊这些问题。随着网购的普及呢，几乎所有的生活用品都可以在网上购买，像冰箱、电视、洗衣机，甚至汽车、手机等贵重物品，我们都可以在网上放心的购买。那为什么大家在买机油的时候就总是担心买到假货呢？其实主要还是因为机油这种产品的特性和应用环境不同于其他的物品。你买的洗衣机呢、电视机等等，虽然是从网上购买的，但都能享受厂家的质保，遇到问题的时候还能直接联系维修售后，方便而且有保障。而机油不同，咱们买完机油以后自己换，遇到问题的时候非常的不容易维权。更重要的是，机油是消耗品，往往要跑几千公里才能发现问题，所以即使你买到假机油，也不一定能马上察觉到问题。更麻烦的是，如果就算我们真发现了问题，如何证明你用的是假机油呢？取证的难度非常的大，很多时候大家都很难维权。那网上卖机油的到底有多少假货呢？其实如果大家选择官方旗舰店或者一些有保障的品牌店铺，大多数情况下都是没有问题的。网上也是有很多正品机油的，像很多朋友在网上买了机油，自己带着去修理店保养，有的已经跑了几万公里也没有遇到问题。所以说大家也不要一概而论，网购的机油并不一定都是假货。当然了，大家要注意的是，千万不要图便宜。市场上有很多价格低的离谱的机油，尤其是一些国外版本，像欧版、东南亚版本之类的，这些机油看起来很便宜，但有些根本就没有封口，或者是都是存放了很长时间的，打开以后可能已经变质了。即便他们的包装是壳牌、美孚等大品牌的，也未必是正品，里面可能混合了其他便宜的杂牌机油。另外呢，价格特别便宜的机油，像壳牌、美孚、嘉实多等大品牌的机油，差价很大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小心。正常的情况下呢，官方旗舰店的价格和其他的网店差距也不会太大。如果你在某些店铺看到价格便宜的离谱，那就要怀疑是不是正品了。如果大家真的是很想在网上买机油，可以试一试我们的国产品牌的机油。国产品牌的机油假货比较少，因为造假也需要成本，而且呢，很多国产的品牌高端机油性能也是完全可以媲美大品牌的中低端产品的，价格反而更便宜，性价比也高。实际上呢，很多 4S 店使用的原厂机油就是我们国产品牌代工的，比如长城机油代工的日产、比亚迪等品牌的原厂机油，昆仑机油也代工了不少车企的机油，所以呢，大家可以放心的购买我们的国产机油，质量也是完全可以得到保证的。总之呢，大家在网上买机油是完全可以的，但是一定要小心价格过低的机油，选择信誉好的商家，避免被不良的商家给坑了。选对机油，保护好我们的发动机，省钱又放心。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